糖醋鲤鱼个屁，豆瓣鲤鱼个屁，鲤鱼的鲤语只有一句，就是红鲤鱼绿鲤鱼驴，红鱼与绿鱼，鲤鱼与驴，鱼与鲤鱼，红鲤鱼与绿鲤鱼。红鲤鱼与你，你与绿鲤鱼，红鲤鱼与绿鲤鱼，与你与驴，红鲤鱼与你，你与绿鲤鱼，红鲤鱼与绿鲤鱼，与你与驴。Come on, everybody! One, two, three, four. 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驴。红鲤鱼，绿鲤鱼，驴。红鲤鱼，绿鲤鱼。与你与驴啊，红鲤鱼绿鲤鱼驴，红鲤鱼绿鲤鱼驴，红鲤鱼绿鲤鱼与你与驴，鱼进鱼里鲤鱼不能与驴同居，鱼进鱼里鲤鱼不能与驴同居。哇，什么东西啊？小月唱的真难听，什么鬼什么鬼，太难听了。其实鲤鱼跟驴也是可以在一起的啊，他们愿意就可以啊。